中国出手教训菲律宾了。12月9日，中国海警微信公众号发布消息，中国海警依法对菲律宾侵闯黄岩岛临近海域的3艘渔业和水产资源局公务船实施管控措施。中国海警在11月10日发布消息，对于强行闯入仁爱礁的菲律宾海警船、运输船，中国海警依法拦阻。2023年年初，菲律宾总统小马戈斯就带着夫人访问中国，中国对其盛大欢迎，并且中国菲律宾签订了一系列的经贸协议。然后回国之后没多久，小马戈斯就转向投靠了美国。访问美国之后，加强了美菲两国的军事交往，并且在仁爱礁和黄岩岛这相距600多公里的2个地点，同时碰瓷似的找中国麻烦，想要制造冲突和受伤的场面。纽约时报说是小马克思家族在美国的资产受到了美国的压力。纽约时报还说，在成为菲律宾总统之前，小马克思警告说，如果让美国进来，就是在与中国为敌。但他坐在白宫里，拜登说没有比他更好的合作伙伴了。既然选择完全投靠美国，替美国冲撞中国，那菲律宾就准备承受中国的压力吧。谢谢您订阅本频道并点赞。